这辆爱玛骁龙已经买回来20多天了。这个视频分享一下运车体验以及手机支架相关的问题。先说说为什么是爱玛骁龙。这辆车的竞品一般是它的上一代指挥官 Pro， 还有雅迪的10以及9号。指挥官 Pro 是去年的款，今年已经暂时没有更新了。骁龙算是它的升级款。雅迪的话，感觉雅迪同级别的车要比爱玛要贵一些，性价比低一些。最后是9号，像9号今年新发布的 FZ Mix、NZ Mix 以及 MZ Mix， 它的续航都比较短。如果要达到跟它一样的续航的话，就要加钱，价格就上去了，感觉性价比都不高。另外，现在的环境，买9号还比较担心被查的风险，爱玛的被查的风险的话就小一些。说运车体验，最大的好处是出门不用带钥匙，这一点是真的香。用手机 APP 蓝牙连接到车辆，然后长按是启动车辆，双击打开座筒，这个是非常香。现在出门都不用带钥匙了，只需要一部手机搞定。这个也有个缺点，它没有 NFC。如果手机是关机的话，没电了，蓝牙就用不了。如果是有 NFC 的话，可以写到手机上，是硬件的，感觉会更方便一点。再来说续航，这个车标的是100公里，我看网上有人实测是能跑到80公里，因为这个距离和你的速度有关。感觉跑到80公里也够用了。再说说车机，造车新势力，像小牛9号的卖点就是车机，爱玛的这款车机就差点意思。它这里我感觉最主要缺少一个显示的总里程数，没有这个感觉不习惯。这个里程你每次启动之后它会归零，比如说你今天跑5公里，你再断电重启的话，这里又归零的，没有总里程数。另外一个是电池没有百分比显示，只有这几道竖杠，感觉电量百分比显示会更实用一点。最后再说说颜色的选择，我感觉买这个车应该买那个天蓝色，感觉那个颜色会好看一点。最后再说说手机支架的安装，因为这辆车是飞机把手的，这个手机支架只能安装在这个后视镜上。在网上看了很多，要安装手机支架需要一个后视镜延长杆，我这个两边都装了，然后是在卖车的店里他免费给的，然后这两边就是装的那个球头，这边是手机支架的，这边是那个买的另外一个用来放运动相机的，现在装上试一下。这个运动相机的支架安装好了，它的安装非常简单，还送了一个1/4的转这个 GoPro 的这个。安装和拆卸只需要拧这个螺丝就可以了。这边这个装手机支架的也安装好了，这两个是同一个牌子，看起来都非常结实，都是铝合金的，比较厚重。我们把手机装上去试一下。手机装上去是这样的。它这里是带防盗功能的，你直接转这个是转不掉的，它需要有一个配的这个算是钥匙吧，你这样拧才能把它拧动。当然你转方向的时候也需要这个钥匙才能把它转动。这个牢固度还是非常好的，手机绝对不会被甩掉。虽然这个手机支架有防盗功能，但是现在我感觉需要用到手机支架的地方比较少。
如果你不担心安全，我们也可以在不用的时候把它拆掉，拧动这个螺丝，它这个拧到一定的程度，你就可以再拧这一个，把它给拧下来，然后把这个收起来就可以了。这边这个也是一样，长时间不用的时候，把这两个卸掉，带走就可以了。